好，我们再看一个例题。这是一个无限长啊，这边延伸到无限长的一个接地的金属管，它的横接面呢是正方形，长度是派，这里到这里是派，这里也是派，而这一块跟这个管的四个壁当中有绝缘的地方啊，那么这块平板也是金属板，这块平板它的电位保持在 V 等于 V 零，但不是常数哈，但就是说这个不并不是一个金属板，那么它的电位 V 零。可是 V0 呢是 XY 的函数，就是说这个上面任何一点呢，它的 potential 不见得是相等啊。好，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，我们要求这个管内任何一点的电位函数，那这个他都告诉我们边界值了嘛，他没有电荷的分布，就说我们不知道他电荷作何分布，因此我们的做法就是用 Laplace equation 啊，把边界值带进去来解，那这个就是 Laplace equation， 我们选择在笛卡尔坐标系是 X 轴 Y 轴 Z 轴，就是这根啊。那么 V 呢，它是 XYZ 的函数，那我们现在用分离变数法来解，就是假设 VXYZ 这个函数它是等于大 X 大 Y 大 Z 这三个分别是 XYZ 坐标的函数单一函数啊，相乘。好，那么我们设定这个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值带到 Laplace equation 里面去，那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啊，因为这个它是这个式子对 x 做偏微分，二次偏微分，那这两个都可以视为常数啊，所以视为常数，那只对 x 做偏微分，因为它仅仅是 x 的函数，所以这个偏微分我们就可以写成一般的微分。第二项也是一样啊，这项就是 zx d 大 y 平方 over d 小 y 平方，第三项就是 xy， 因为这两个是常数，dz 平方 over d 小 z 平方等于零。哎，我们再把这个式子啊，每一项都除以这个值啊，于是第一项就变成这样子，第二项就变成这样子，第三项就变成这样子。那么第一项它仅仅是 x 的函数，第二项仅仅是 y 的函数，第三项仅仅是 z 的函数，因此这三项啊，他们彼此之间呢，对坐标来说没有关系，而他们加起来要恒等于零，所以我们说只有一种情况会发生，就是当这三项都等于常数的时候啊，会有这种状况发生啊。好，那么在这种状况之下呢，我们就假设第一项是等于这个常数负 kx 平方，第二项是等于负 ky 平方，第三项是负 kz 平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三项啊重写，
可以写成这个样子。那么这里头的 KX 加 KY 加 KZ， 那就是这三项加起来啊要等于零嘛啊。好，那么 KX 平方 KY 平方 KZ 平方这个常数它是正实数或者是负实数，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值呢？我们可以从已知的边界条件予以判断。那我们就把边界条件写出来啊，这个是我们的图啊，它的边界我们看，当 y 等于零的时候，就是这个底啊，这个地方 v 等于零，不管你 x 等于什么 ，z 等于什么，只要 y 等于零，这个都是零。那么再来就是 y 等于 pi， 就是上面这块，啊，也是保持 v 等于零。好，再来就是 z 等于零，就是后面这一块。电位等于零，那么再来就是 z 等于 pi， 前面这一块啊 ，z 等于零，这四个了，对不对？啊，第五个就是说，当 x 去无穷远的时候，因为它的电荷是这个地方是 v 零了，那么距离无限远的地方，它的影响哈。就是说它的电位啊一直衰减到零为止啊，所以无限远的地方是零，那么这个地方是 V 零。好，这就是边界条件哈。那现在我们就把边界条件带进去，我们就要决定 KS KY KZ它们到底是什么值。比如说由边界条件5跟边界条件6，就是 x 等于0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是保持 v0 哦，啊，就说这个地方是一个 v0， 它当然跟各点有关系了，你 yz 不同啊，但是在无限远的地方呢趋于零，所以在这个地方的 potential 我们知道这里不是零，这里趋于零，所以这个当中的 potential 是渐渐的趋于零，渐渐趋于零的话，那就表示说在这个当中的区域啊电位不可能是零啊，是由 V0 的值渐渐的趋于零，所以这里不会是零。好，那么我们知道这个以后啊，这就 V 大于零，就是说它是比零大了哈，因为这个是我们把它当作正值的话呢哈，那么当中的 potential 就大于零嘛。好，现在我们看 XY，Y 等于零跟 y 等于 pi 这两个平面，这两个平面之间呢，哎，这个地方是零，这里也是零，就是 y 介于零跟 pi 之间，两边都是零，但是当中不是零哦，所以这个 y 的函数，大 Y 这个函数啊，或者是你就是整个的电位函数，这个当中不是零，两端是零，那么它这个就是一种，我们说它是一种震荡函数啊，就是一种谐振函数啊。既然是谐振函数，那么它这个值，因为我们讲的是 y 了啊 ，y 就等于 k 平方。等于正值，这是正值啊。y 平方 ，ky 平方就等于 k 平方。
好，然后我们再看这个 z 后面跟这里 z 等于零跟 z 等于派之间都是零，但是这个当中不是零啊，因为这个不是零啊，它渐渐衰减到这里啊，因此对 z 这个函数来说呢，也是正当函数，所以我们也可以假设它的 kz 平方等于正值啊，这个正值它这个且这个微分方程呢就可以得一个谐正函数啊。好，那么看 x 等于零的地方是 v 零 ，x 去无穷远变成零了，所以它这个电位啊是呈下降型的。持续下降到这里，那因此呢，我们写那个二次微分方程呢、啊，它的 k 啊，就是这个 kx 啊，必须是负的，必须是负值。而我们知道 kx 平方加 ky 平方加 kz 平方等于零啊，所以 kx 平方呢？要等于负的 k 平方加 l 平方啊 ，OK， 好，这样的分析，我们就可以把，这就是我们分析它的 k 值啊，好，这个函数和这个微分方程就写成这个样子。你看这个 kx 平方，我们就写这个样子啊，这个微分方程。就写成这样子，因为 ky 平方是正 k 平方 ，kz 平方也是正的，它等于 l 平方，所以我们现在啊，就是要解这三个二次微分方程。这个解很简单，它是 second order linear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啊，这个值我们常常在用啊。所以你看这个 z 它是 sin cos 的函数，因为它是谐正函数嘛。y 也是 sin cos， 不过它的常数啊不太一样。那么这个呢，它是 exponential， 对 x 的指数这是呈下降型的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正值啊，正就是不是大于零的。这实数它没有 j， 所以是这个样子的哈。那这三个函数的解是这个，于是我们就可以把它带到啊，就带到这个 v 等于大 x 乘大 y 大 z 里面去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是要决定以上这个边界条件里面的 ABCDEF 那么假定我们现在看 X 等于无穷远的时候 Potential 等于零嘛那就是 X 只有这个地方才有 X 嘛，其他的都没有 X 嘛所以我们把 X这一项里面把小 x 当作是无穷大带进去，而这个要恒等于零哦，恒等于零，因为这是恒等于零，可是这一项它却是趋于无穷大，因为 exponential 的指数有个无限大，所以这一项存在的话呢，我们就得不到这个值，因此我们就说你要达到这个恒等于零，那这个 a 势必要等于零，就是没有这一项了。于是 x 大 x 的 x 它就等于 b exponential 负根号 k 平方加 l 平方乘 x 啊。这里我们决定了 a 它等于零。好，同样的道理。我们将 v
x y 等于零 z 带进去，带到这个 y 函数，因为只有它里头有 y。带进去以后，这个是零啊，这个也是零 ，cosine kx，cosine k 零，这是零度一，这就是 d， 这个是零，那就表示说 d 呢要等于零，对不对？这一项，这个是零的话啊，这一项不是零吗？这个是零吗？那就 d 等于零嘛，啊，于是这个函数大 Y 函数就只有这一项。然后我们再把边界三啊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，啊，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，那么。因为 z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个式子恒等于零 ；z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个恒等于零 ；z 等于零，这个是零了，但是这个不是零，那就是令 f 等于零，所以 z 呢就等于这一项。啊，然后我们就把 x、y、z 的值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，就变成这样子，对不对？b 这个带进来，这个带进来，然后我们把三个常数相乘变成一个常数 c prime 啊，然后就是这一项啊 kxy sin kxy sin lz 啊 vx 就等于这个，那这个里头还是有三个哈，我们决定了三个常数，对不对 ？A、D、F， 现在还有 C prime， 啊 ，C prime、K、L， 不知道。好，那么这个要怎么啊？怎么去求这三个常数呢？还是利用这个边界条件哈 ？Vx 现在是这个样子了。啊，就是这个式子哈、啊。好，我们再把边界条件二，当 potential 它的 y 值等于 pi 的时候，也是等于零，啊，也是恒等于零哈、啊。你看 y 值是 pi， 那它不就变成这个样子 ？lz 这个不变。这个变 k pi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恒等于零哦。那 c prime 不可以等于零，因为 c prime 等于零啊，那整个都没有了啊。那么 x 也这个也不会恒等于零，因为 x 可以是任意值嘛，这啊。这不可能永远等于零。那 z 呢也是任意值，就是介于零跟派之间的任意值。那么 sin lz 可能有时候是零，因为这两个边界地方它是零，其他的不是零啊。但是就尽管你不是这个项不是零，这一项不是零，这一项不是零，但是这整个一定恒等于零，那就表示是这一项要恒等于零，那就是 sin ky 等于零要恒等于零，于是 k 它就等于一二三，因为这个 n 派等于零嘛，对不对？所以 k 就等于一二三四五六啊，这些整数。好，我们再把这个。KL 的值啊，带到这个里头去，把这个啊，现在不是我们现在把 KL 的值啊，这 KL
就是这个啊，这个狮子就是这个狮子嘛啊。我们看这个，这个就是原来的我们的这个图了哈。不是这个顺序搞错了，把边界四带到这个里头去，边界四就是当 z 等于派的时候，横等于零。那这个式子不就变成这样子吗？这个道理跟这个一样啊，跟上面这个一样，这个不会横等于零啊，这个也不见得等于零啊，这个也不见得永远等于零啊。这个是在边界上 ，y 的边界上 ，y 等于零，跟 y 等于派是零，但是这个式子横等于零，那就是 sin l 派等于零，那 l 等于一二三。好，那这个 k 也知道了 ，l 也知道了，我们就把它啊，就是现在这个式子啊。这个是只有 x 了哈，我们现在是 x y z 好带进去，那么这个把这个值哈带到这个里头来，那么我们说这个式子啊，只能够满足我们上面这个五个条件，是一、二、上下、前后。还有这个五个面满足这个，但是它满足不了这个面，因为这个面上面呢、啊，你这个 y 跟 z 只要它是介于零跟派之间，它是任意值啊，那你带进去的话，这个不会永远等于 V0 啊，不会等于 V0 啊，啊，它不会，就看不出来它等于 V0 啊。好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说，单单这一项就是说 ，L 是一二三四五六 ，K 是一二三四五六啊。你或者一或者二或者三，这也是或者一或者二或者三，那这个值确定以后就只有一项，比如说这是一三，那这个就是用一带进去，这个 L 用三带进去，这就是 V 一三啊。单独这一项我们知道它没有办法满足这个条件，可是我们就想，假如有若干项，就是不止一项，刚刚我们说一三不可以了，那我们再加上二四啊，加上五六啊，加上七八等等，或许可以满足这个条件，但是应该多少项呢？我们不知道啊，我们就把这个就说令这个东西是等于这个，这就是原来这个啊，原来这个只是一项了，现在呢我们说 K 可以从一到无穷大啊， L 也可以从一到无穷大，你在这个当中来配嘛啊，啊一二二三三分什么等等啊，好，这个式子可以满足这样的一个式子，就是边界条件，那我们就决定它到底这个 C 值是多少， C 值求出来它就会告诉你这个里头的 K 是等于什么， L 是什么，就告诉你是几项哈，有几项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既然假设它可以满足这个条件了，那我们就把 X 等于0带进去，这个等于0，那就是 C 乘上这个啊，要等于 V0XY， 满足这个边界条件。
那我们现在就是决定 CKL prime 到底等于什么东西啊？啊，那因为 sin 的函数是一种正交函数啊。那我们前面已经教过了，我们有个技巧，就是说遇到 sin ky， 我们就乘上另外一个 sin ny，n 也是从一到无穷大啊。有 sin lz， 我们就乘一个 sin mz，m 也是从一到无穷大啊，这正整数。然后乘进去以后，再对 yz 来积分啊，乘进去以后对 y 跟 z 来积分。从零到派积分啊，这个是左边呢，左边的积分，右边也要积分呢，右边你左边乘这个，右边也乘这个啊，也是对 YZ 来积分。好，现在我们就看这边积分等于多少啊，这个积分我们就带我们前面说的一个常常用的一个啊，式子啊，如果这两项相等的，这个啊，积分等于零的话呢，零到派等于零；这两个不相等的话是零；这两个 m 等于 n， 但是不等于零的时候，这个值是二分之派。只要是 sin 哈。这里是 y， 这里也是 y， 这两个不相等，这个积分就是二分之派哈。这个，我们刚刚不是用 m 跟 n 了哈，但是你用 m 跟 n 表示可以了哈。好 ，sin 还有，这应该是有一个是 k 了哈，啊。这个大概写错了，没有关系，这两个只要不相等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只要不相等就是这个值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是 k 跟 n， 这是 ky 啊 ky， 然后这个是 m 啊 ，l 呢就跟 m 啊 ，k 就是 n。那么我们整个值这一项是等于这一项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值带到这里啊。这个是二分之派，这两个不相同，这个是二分之派，这两个不相同，所以是二分之派的平方乘上这个。那现在呢，这个summation符号就不要了，因为这个 summation k， 它是指你这个 k 值啊是一到无穷大，但是我们说 k 啊要等于 n 才可以啊，这是 k 啊，这就要给它改成 k 要等于 m 才可以啊， k 等于 m 就是说你刚刚是。这刚开始乘一个 n 嘛，对不对 ？n 就代表某一项 n 等于一，或者 n 等于二，或者 n 等于三，所以它现在只有一项，啊，就没有这么多无穷项。这里就是 m 要等于啊 ，l 要等于 m，l 要等于 m， 那就是一到无穷大之间呢，只有一项等于 m，l 等于 m， 啊，所以。这个乘起来就等于 c 啊 ，k 是等于 n，l 等于 m 的二派的平方乘上这一项，然后你要求这个值啊，你要把这个积分积出来才可以啊。可是我们现在就不知道这个是什么，如果它是 x 跟 y 的函数。这就很难积咯，
是常数就很好记，常数拿出来，它又是这个啊。但现在他没有告诉你它是什么值啊。好，那我们就说你没告诉我啊，我没办法记 ，CN 就等于这个乘上这个东西啊，这个没办法记出来。好，我们假设这个值整个是一个常数，它跟 XY 没关系，那我就可以把这个东西提出来，于是 CNM 就等于啊2%的平方 V0 提出来，里头不就剩下这个吗？那这两个相乘就是2%啊。不是，是的，不是这个，这不是相乘啊，因为它是 dy/dz， 不是一项哈。单独这一项零到派积分，单独这个零到派积分，大家都会积嘛。这就是 n 分之一负 cosine ny 嘛，对不对？负 cosine ny 嘛。好，那这个也是一样，这就 m 分之一嘛，负 cosine mz 嘛，那你把零跟派带进去嘛，啊，零跟派带进去，那这个值跟这个值积出来都是常数啦，在这是 v 零哈，现在这就变成。这个应该写成 V0 就好了哈，因为 V0 这个等于 V0 嘛哈，啊，这整个值就等于16 V0 over pi 平方 n 乘 m。 好，这个里头 n 跟 m 必须是奇数啊，必须是奇数 OK。 这个求出来了，这个求出来我们就可以把它带到啊，带到原来的这个 potential 的函数里头去啊，将这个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，这就是我们的式子嘛啊。好，所以金属管里头的电位函数，我们这个 K 跟 L 啊，你这里也可以写跟 K 跟 L。也可以写 m 跟 m， 因为我们一个是等于啊 m n， 一个是等于 m， 对不对啊？它就是等于这个常数啊 c n m， 这个 n 跟 m 要摆在 summation 里头去啊，这两个 summation 我们都可以用一个 summation 来代表，那就是说 n。也是奇数 ，m 也是奇数，从一到无穷大啊。那这个是在什么范围里头呢？这个 y 是零到派 ，z 也是零到派啊。那这个就是金属管内，但 x 是零到无穷远的哈。它的电位函数就是这个东西。好，这个电位函数我们把它画出来就像这个样子的。比如说这个从这里到这里是 XYZ 的哈，是 X， 你看这个 X，这里是 x 这底的时候这个地方不是零啊， v 不是零，它是 v 零，它无穷远的时候它变成零，所以它是一个 exponentially decay 的一个函数。那么 y 呢，从零到派它就是这样子啊，这样子的。那 z 我们就没有画出来啊，这就是
原来的这个原来的这个金属管就是这样的嘛，从 X 从零到无穷远，这里是 V 零，这个地方是零，所以它从 V 零一直降到零。那么 y 呢？它是个正当函数啊，就两边是零，那就是 sin 啊，啊 sin 函数啊，啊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们当然只画一个二维的啊 x 跟 y， 因为它要把 z 表现出来嘛，你 z 就没办法画了嘛啊。好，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题。啊，另外一个例题，就是两块无限长接地的金属板，分别位于 y 等于零跟 y 等于 a， 这是 y 轴 ，y 等于零跟 y 等于 a， 这是两块金属板哦，两块金属板哦，接地，就是下面这块是零。上面这块也是零，啊，好，在 x 等于正 b 跟负 b 这两个位置有两个平行板，都是 v 零，这个也是 v 零，这个也是 v 零，它构成一个长方形的管子，不过它跟这个这两块跟这两块。是绝缘的哈、啊，绝缘的。那现在我们要问，方块里头的电位函数，这方形管内的电位函数是什么？求这个当中的电位函数。好，这是求电位的问题啊。那电位的问题，我们现在可以这样把它分类啊。你如果知道电荷的分布，就是说电荷密度的分布在哪里是多少，我们就可以用以前的什么点电荷的电场，一群点电荷电场，连续分布电荷的电场，如果电荷分布是有对称性，就是高斯定律可以求电场，对不对啊？那点电荷一群点电荷连续分布电荷也有求电位的方法，可是这个不是啊，它没有告诉你电荷做何分布啊，它是告诉你边界条件，但边界条件我们就是解 Laplace equation， 因为 Laplace equation 它是 second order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你积分两次有两个常数，这两个常数就要靠边界条件来决定，所以这个用边界条件啊，给我们边界条件我们就用 Laplace equation 来解。那一般来说呢，你如果用笛卡尔坐标，那 V 可能是 XYZ 的函数啊，如果是三个变数的函数当然比较麻烦了，我们就看一看它跟是不是真的跟三个函数都有关系啊？那我们看它 x 等于负 b 跟 x 等于正 b 就不一样了，这两个位置的电位不一样，所以它跟 x 有关，可是你在 x 这个位置上面不管你的 z 在哪里都是 V0， 这个也是啊。X 等于负 B 这个地方不管你的 Z 在哪里它都是 V0， 所以这个也是一样啊。你 Y 是等于0，那这就是0， Y 等于 A， 这个也是0，就是说它跟 Y 有关系但是跟 Z 无关，整个因此整个就是它跟 z 无关了，于是 Laplace equation 我们就可以写成两项之和，第三项就不要了，因为 v 它不是 z 的函数嘛。好，
那我们就用分离变数法来解，令 vxy 等于大 x 啊跟大 y 两个函数啊，分别是 x 坐标跟 y 坐标的函数。那我们把这两个啊，把这个值带到这个里头来，它就变成这个式子。因为这个一微分 y 是常数，你 x 积分两次，所以这变成 ordinary 啊 differential equation。 然后再被这个每一项都被 x 大 x 乘大 y 来除，就是这个。但这两项我们看，这一项仅仅是 x 的，跟 x 坐标有关，这一项仅仅跟 y 坐标有关，两个坐标都毫无关系。如果说你的 x 是 x 的函数， y 是小 y 的函数，那小 x 跟小 y 都没关系啊，你这两个加起来不可能是零啊，啊，它要等于零的话，是一定这两个都要有关系啊。好，那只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这两个都等于常数，这两个常数加起来正好等于零啊。于是啊，啊，我们就把这两项啊，我们令这一项等于一个常数，那么这个 differential equation 可以化成这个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然后这个也一样，这一项我们可以化成这一项。那你现在就是要决定 kx 平方是什么， ky 平方是什么啊？那这个是我们的边，你可以看到边界啊。啊 ，y， 你看这个，我们看这个 x， 这边也是零，这个也是 v 零，这边也是 v 零，啊，那这个可能是一种什么？这当中，啊，就是在 v 零这个值里面，啊，的一个正当函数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 y 等于零跟 y 等于 a 也是一种正当函数啊。我们从这里就知道这个 v 不是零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 v 零，这个 v 零，这当中怎么可能是零啊？那这个是零，这个零当中不是零，那就是正当函数嘛啊。好，那这两个里头的常数要满足这个关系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就拿边界条件来看啊。我们现在要解了，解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我们一定要知道边界函数、边界条件。y 等于零 ，v 等于零 ；y 等于 a，v 等于零 ；x 等于 b 是 v 零 ，v 等于 v 零 ；x 等于负 b 也是 v 等于 v 零，这是四个。还有啊，好，这我们先知道这四个啊。从一跟二 ，y 等于零 ，y 等于零的时候 ，v 等于零 ；y 等于 a 的时候 ，v 也等于 a。所以得知。啊，就这两个板都是零了哈，这两个板，这是我刚刚说这两个都是零，这个 v 也等于零，这个 v 也等于零，然后 x 等于 b 是 v 零 ，y 等于负 b 啊 ，x 等于负 b 也是 v 零，所以我刚刚说过这个当中的 v 绝对不是零了，于是我们就知道。这个面跟这个面当中的这个 y 的这个函数啊，它是一种正当函数，因为当中
V 不是零哈，它是零之间的一个正当函数。所以这个是一种正当型，正当型这个必须是正的，是正实数，我这个漏了一个啊 ，ky 平方必须是正实数，啊，正实数，我们就令它等于 k 平方。好 ，ky 的值，我们带到这个里头去，因为这两个加起来等于零嘛，所以 ky 就等于负 k 平方。你这个是正实数，那 kx 平方就是负实数，啊。好，那么这是 x 啊 x， 那我们一个是 x 的一个啊部分，它就变成这个啊 kx 变成这个，然后呢 ky 这个是正的，那这两个我们马上可以求出来。因为它这个是负的，这是 second order linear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这个是负的，所以它的解啊，一定是 exponential， 指数是实数型，啊，然后这个解，这个是正的，所以它就是 sin cosine， 啊，好，我们把这个 x 跟 y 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。那 Vx 就应该等于这个值，啊，等于这个值 ，OK， 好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决定这些常数了。我们说 x 等于 b 的地方 ，v 是等于正 v 0，对不对？那你就把 x 用正 b 带进去。这里是 y 嘛，照写啊。好 ，x 等于负 b 的地方，那这个指数用负 b 带，这是负 b， 这负负得正就是正 b， 这要等于 v 零，也是 v 零，啊，这两个相等啊，说这个值跟这个值。相等，那就是这两个相等，这两个相等，这个约掉就是这一项等于这一项嘛，啊，这两个约掉就是这一项等于这一项，啊，我们就从这里头可以解出，我们从这里啊，你看把这个 exponential kb 次方调过来。这就变成 a 减 b 的这个啊，不是我们把 a 这个调过来，就变成 a 乘上 exponential kb 次方减掉 exponential 负 kb 次方，然后把这个也调过来 ，b 提出来，或者你把这个调过来啊 ，b 提出来，它就是 exponential kb 次方减这个。啊，然后整个重组就变成这样子，这个等于零，那我们知道这个不是零啊，那一定是这个括弧等于零啊，这个括弧等于零呢，那就表示这两个常数要相等啊 ，a 要等于 b 啊，我们就把这个 a 等于 b 带到刚刚这个 v。的这个 potential 的函数里面去，啊，那 a 等于 b 就把这个提出来了，就是这个值。好，我们又可以把 k 的 exponential 次方加 k 的负kx exponential kx 次方加上 exponential 负 kx 次方写成 hyperbolic cosine。这两个加起来是两倍的 hyperbolic cosine kx 乘上这个，啊，那现在我们就
再把你看这个2A 乘 C， 我们令它等于 C prime， 2A 乘 D， 我们令它等于 D prime， 所以这个式子就可以重新再写成这样子的啊，常数就变成在这里了 OK 啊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原来告诉我们这个管子的形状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带边界，所以要看这个管子，金属管。y 等于零的地方，跟 y 等于 a 的地方 ，potential 都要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好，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，那就是 vx y 等于零 ，y 等于零带进去。啊，那这个就是零了。那这个整个式子变成这样子，这个就是一啊，就是 D 啊，这个等于零，我们知道这个值 X 任在这个当中的任就是 X 任意值的话，不见得它都是零，那一定要很等于零，那就是 D prime 要等于零啊，我们又决定了 D prime 了。好，再把它带到 y 等于 a 的地方去，啊 ，y 等于 a 的地方去 ，v， 啊 ，x 任意值 y 等于 a，v 也是等于零啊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就知道。这个不是永远等于零，这个不能再等于零，这个等于零整个都没有了，那只有它等于零。sin k a 等于零 ，sin k a 等于零，那就是 k a 要等于正负 n 派，所以 k 值就等于正负 n 派 over a， 啊 ，n 等于一二三等等。啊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k 用这个代了 ，k 啊，用这个代了，这个是 hyperbolic cosine， 这个是 sin， 可是这个值是代表一项 ，n 等于一个数值就代表一项 ，n 可以等于一二三四五六，但是它没等于一个值，就只有一项而已。我们说这个单独的一项啊，可以满足一边界一边界二 ，OK， 但是不能满足边界三。边界三就是，我看有没有图画出来，没有图啊。边界三就是 x 等于 b y 等于。x 等于正 b y 等于 x 等于正 b 跟负 b 的时候都是 v 0啊，它上下是0啊，左边是 v 0，但是你看你把 x 等于 b 或者 x 等于负 b 带进去，你看不出这个等于 v 0 啊，或者是看不出这个等于 v 0啊，所以这一项啊它可以满足前三个一二三个边界条件，但是不能满足第四个边界条件。那我们就说，假如你想满足这四个边界条件的话，我们这个取这种若干项加起来，啊，或许可以满足。那到底哪几项加起来可以满足呢？我们就再一次用到这个技巧，我们就假设。这好几项加起来啊，可以满足这个边界条件，那就是 x 等于正 b x 等于负 b 的时候都可以满足这个条件。那现在我们就要决定啊，你这个 c prime 是什么啊，
那现在我们就这个是一个常数了， N 派 BA 都是常数，这个是一个变数， Y 是个变数，所以我们就乘一个 sin M pi over A 再乘上 Y 啊，这个也是一二三， N 也是一二三，然后对 Y 来积分啊，这个式子对 Y 来积分，你看这个一积分啊，就乘上这个积分，那这里也要乘呢， V 零是常数提出来啊，好，那这个积分带公式对不对？这样常做你就会很熟啊。啊，这个积分呢，就是这个值，这个很简单，你自己可以记看看。那就是说，你的 m 要等于 n，m 要等于 n 啊，然后呢，那 m 或者 n 等于 m 啊，或者 n，m 等于 n 都可以，但是这个一定要是奇数，这一项才存在，所以这个也要是奇数啊。于是我们就会得到 c prime。乘上 hyperbolic cosine 这一项，这个就用啊这个来带，哎啊这个来带，好，所以 c 不是这个，这个是 v 零哦， v 零乘这个啊， v 零这是 v 零。V 零乘这个要等于这一边，这个乘这个再乘这个，所以这边是这个值啊。我们把这个二分之一都拿过了啊。好，那这个从这里我们可以解出 C prime， 这个等于 C prime 最后是等于这样的值了。所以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，啊，带到这式里面来，那我们就可以得 c prime 就是这个值哦，啊 ，c prime 这个除过来啊，啊，这个除过来，它是等于四 v 零 n 派，派拿出来 ，n 要放进去。放在这个 summation 符号里面去，然后这一项拿到分母，然后这个就是两项的乘积啊。那这个时候 y 呢要介于零跟 a 之间，上底跟下底嘛啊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一题的一个答案啊，这一题的答案 OK。好，我们先讲到这里。